女孩走得匆忙，鞋带松了也没注意，结果一下子踩空，差点摔倒。男孩连忙扶住她，蹲下来把她的鞋带绑好，还特意打了个双结，这样就不会松了。他抬头笑着说，后来的很多年，女孩经历了许多起起落落，也曾迷茫过，哭过，但每当她低头看到自己整齐的鞋带，就会想起那句话，这样就不会松了。她明白了，有些人用双手为你系好鞋带，是希望你走的每一步都稳稳的。爱从来不是轰轰烈烈，而是有人默默为你系紧鞋带，让你走得更远。